我国在美国国际人口贩卖报告的评级才刚上升，就传出首都有不法集团强迫未成年人街头乞讨。不法集团为了赚更多钱，甚至不惜逼迫孩童服用咳嗽药水，等他们昏睡之后，再由成年人带着他们上街，博取同情心乞讨。最年轻的受害者只有10个月大。吉隆坡移民局昨天拉大队到外籍人士大本营上门取缔，同时瓦解一个伪造护照的非法集团。吉隆坡移民局运筹帷幄长达6个月，昨晚9点突击检查吉隆坡苏丹阿兹兰沙路的一栋4层楼店屋，瓦解一个利用外籍人士和年幼孩童上街乞讨赚钱的犯罪集团。执法大军在行动中发现店屋内的房间挤满8个人，相信这些来自巴基斯坦、印度和印尼的外籍人士每个月合租800令吉。不仅如此，执法人员也在现场发现几瓶咳嗽药水的瓶罐。据了解，不法集团安排大人小孩一同上街乞讨，为了营造孩童沉睡的假象，他们不惜事先强迫幼童服用咳药水，让他们熟睡不醒，再前往包括丘杰路、印度清真寺路和显都路的首都闹市行乞，利用公众的恻隐之心赚更多钱。不仅如此，当局也在这起行动中捣毁一个伪造护照的集团。他们表面上经营洗衣店、通讯店和理发店，实际暗中制作假护照，掩人耳目。根据马新社记者现场观察，犯罪集团在店屋后方设立办公室，但还是难逃移民局的火眼金睛。现场还充公了几十本疑似盖有假印章的护照。吉隆坡移民局局长万穆哈默沙比在文告中披露，这次行动一共逮捕了80人，他们年龄介于10个月大到59岁。落网嫌犯中，77人来自巴基斯坦、印尼和印度各有1人，还有1人是本地男子。所有落网者已经被带往五吉加里尔移民局扣留所，他们将在1959、1963年移民局法令以及1966年护照法令下受查。